这个，哪一个？我调好了。SSS99，不要给我跑，滚！99108。真假的？哎、欸，这样 SSS 哦，有一个叫做暂时变人。没有哎、欸，我找不到他。SS 哦，看到了，变了、哦。哎、欸、，Date DIFF，哎、欸，我不会设定哎、欸，算了，反正他们应该不会打我，他们在打我。要用黑名单吗？我可以帮你用黑名单。先不要好了，再给他们一次机会。不可以用钓竿哦。因为我不会弄那个 temp， 不然我往前一点点啊，往前到他们钓竿打不到我。等一下，帮你隔起来了。这里应该不行吧？哦，看到了，好，隔起来。不然用玻璃隔起来，反正他们不能破坏。对。不要再拿钓竿哦。我没有弓箭了。哇！那我这边先关喽。不开喽。哦，好吧，那我挂着。好了，在打喽吗？刚刚在打喽啊。我现在在等。拿手胜。你还没拿手胜？我们应该缺两个。好啊，等一下，我看到一个很怪的建筑，那谁盖的？哪个？你说那个、哦？对啊，你盖的、哦。跟囧哥融的。啊，那是什么东西？好酷哦，水电梯啊、哦。嗯。吼 ，OP。好啦，囧哥准备好了没？我已经拉好了。你拉好弓了，我要拉弓。好啦，一二三，来啊，用平盘来讲开始。好。嗯哼。可以闪吗？当然可以闪啊，左右给你闪。做那个干嘛？一二三，开始。耶、yeah! ！太快了。专业。囧哥再一次啊！哎呀，上不去。那个这样子就可以了，飞行模式开启。这样的话，你还是会受到伤害。嗯。投射。可恶！如果你在射的一瞬间，我跳起来会怎样？好吗？你飞在空中，我看我能不能射你。你飞起来。可以吧？可以吧？等等。不要飞太高。不要飞太高。哎呦，可以。哇，那这样玩好像比较好玩哎，对不对？哎，可以这样不会掉下来，这是什么钢弹？这是 fly 模式，这样能射哎。来吧 ，PK， 哈哈哈哈，空中射箭哎，好玩。因为射到也不会中，哈哈哈哈哈哈。哎，好有趣哦，我们干脆这样 PK 好了。哎、欸，等，等我一下，我去回个东西。听说 F3 加 P 啊，按下去以后，然后你切换画面，它也不会暂停。哦，为什么我中的仙人掌会长这么高、啊？哪一个中的仙人掌？全部都是我中的。我按错了吗？还是什么叫 F 之类的？你现在看到的仙人掌全部都是有了，我按成功了。什么？我现在看到仙人掌，哦，那个是我盖的，不是、啊、那个是我中的，不是啊，那个是我弄的了。你在叠的、啊就是？对，我叠，因为我那时候想要站在上面那个。然后地球人家里面也是我中的。地球人家里面的那是你弄的、哦？哎呀，你干嘛弄成那样？然后我进去，然后不知道怎么出来。来 PK， 平盘要不要一起？要、嗯。三人大混战。对啊，三人混战啊！比如我在射他的时候，你就会投射我之类的。我们出来面对。什么东西？有人要跟我比谁？第一名。第一名，我把它改。他跟你比跑酷，你输了。比什么？站着。还是要动的。你要比整、嗯？他要跟我比啊。那比完要帮他。要把他可利尔掉啊。不用啊，可利尔什么？把 game mode 调回来哈，他自己可以调 game mode 吧？对啊，对啊，他是 OP 吗？他现在是，他是 OP， 应该不能调 game 吧？哎、欸，等一下他不知道怎么啊？让平凡喊开始，那调了吗？还我把它调完了。哦，好，一好了吗？一，你喊开始，不是，你用打字的，因为他没有办法那个，我们那个实况速度不。偷偷跟我讲你要喊开始了吗？看到一只野生的囧哥，我杀！还没死，可恶，躲起来了。你刚刚直接瞄准人家，然后当然要先瞄、啊，然后假装好像我讲的让你措手不及，是你。好，没有了，我看到你的开始，我才射出去。要还在拉空比空中，哎、欸，那、啊、现在是那个囧哥嘞，囧哥。你不可以偷喝引擎药水。囧哥不见了、欸。囧哥你在哪里？好多人在钓鱼哦，他们直接生存吗？嗯。你就这样一直开着吗？就是不会关了、哦？你说伺服器吗？
对啊，开到礼拜五。这个是什么奇怪的地方？好酷哦，好酷的关键。哎、欸，谁在偷射我？不行啊，你 game mode 没有调回来。game mode。在水的最深处，弓箭射得下去吗？可以吧。什么东西？可以啊，好像水，弓箭无视水吧？真的吗？哎、欸，弄错了。Fly awesome 啊！过来，等一下，你可以飞了。等一下我刚刚射一下，空中射击啊！耶、yeah, ，中了，又中，你怎么在偷射他？啊，干嘛、啊？我忘记喝隐形药水。忘记喝隐形药水。哦，这样会头晕呢、欸，我觉得。不准动！哎、欸，中了，我这样射到了，又中了，最后一箭。他怎么飞到仙人掌里面去了、啊？谁？对啊，欸、好难弄、啊，最后一箭打不赢呢、欸。哦、，shit！ 这种时候掉地上不知道会怎样。我看到有人在帮我。哎、欸，中！他怎么还没死？哦，哎、欸，好难哦！弓箭的弯腰啦！为什么你血那么多啊？我刚刚我帮他射你，我有慢慢回血啊！刚刚我刚刚有慢慢回血，你刚刚有偷射我两箭？嗯，说你还是没有死。平凡要玩吗？我们可以三人分。哎哎哎！我把我弓丢出去。我头晕，等下直接去睡了，欸、我不捡走了。还我！耶、yeah ！你刚刚说什么？我说等一下玩到头晕，直接去睡，不跟你打喽。这样感觉很容易晕了，听你们。对啊，这很容易晕了。对啊，弄动了吗？啊？什么？来来来，什么东西？你在哪里？水井这里。水井在哪里？你说水井要试什么？然后我潜到最下面去，按你在上面射，做个射爆。应该啊，你试试看。看得到吗？嗯？你说什么？好了，我弄回来。怎样？等一下人太多了。哎、欸，不行啊，这边人太多了，他们都。这边人太多了，没办法那个。你要去哪？不然要哎、欸，这谁盖的？你盖的、哦？没有那个凉亭、欸。我先说，我先说这个地图不会是我，这个地图只用来多人那个连线，它不会。我们回去玩的时候，那些东西都不在。这有什么？空中游泳池啊？你在？哇！钓鱼的地方哎、欸，好酷、喔！哇，这个好像凯洛。为什么大家都有钓竿、啊？他们可以用工作台啊？什么？我说这个游泳池盖的好像凯洛的东西哦、喔。偷不要凯洛，你在哪里啊，小哥？我在空中游泳。空，你不是要试那个？来来来，你要在哪里试？井哦，好吧。因为它够深。什么？哦好。欸、等一下，我先 DOP。DOP 不用人调 game more 了。我等一下玩那个水电梯试试看。酷。这样他们都知道我们要干嘛。近点，在哪里？有没有？第七楼。有、欸射中了，射中了。会痛吗？会痛啊。威力有降低吗？啊？你好像你没死，沒啊、我射四箭。还是很痛、啊。那边好多人，我要偷射。耶、yeah ！射死谁了？我不管了。一直在，一直听到叮。我要去玩那个水电梯，好玩吗？很慢，我没做好、嗯。你还没做好？我没有弄好啊。你是要按着空白键吗？哦，不是自动的。你就按着空白键哦、喔嗯，然后就一直往上冲。我以为是自动的。怎么可能自动？你这是巨人的观景台吗？原本是想要弄个监狱，就是把那些乱勾人踢皮到里面去。可是他们可以释放回去啊。
啊？他们按斜线死棒就可以回重生点。我也想算了，那弄成观景台了。有欸，我看到了，看巨人的观景台，透射。哎，可恶，给莫改了。他们上不来。哎，这种时候不是应该要那个一下吗 ？TNT？ 当然不是啊。啊哈哈！应该不会烧到羊毛吧？啊，会烧到水。啊，糟糕，你的辛苦白费了。你会把栏杆烧掉吧？不会吧？我记得他好像不会那个。糟糕哦！好像有防烧啦，我记得。不敢靠近了。你以为在角落就没事吗？啊、就没事吗？快往下跳！快往下跳！快往下跳！跳门 ！No！ 不！哇，宁可被烧死，也不要跳楼死。他烧好久，为什么？你被谁喷你刚他发射死了？来补他一刀。对啊，这个版本是不是岩浆只要堵住源头就不会那个？印象中。哎、欸，羊毛全部不见了。羊毛烧掉了，只剩下骨骸哦。残骸。你上不来、欸。那颗石头，那颗石头，对啊。这样好，这样有点恶心。这样好恶哦。对啊，哦，有莲子图的感觉。快把它弄起来，把它补起来。对啊，快把它补起来。个东西，偶尔他们人太多了，他们人太多了。不能用方块，我要用的是羊毛片。羊毛片有这种东西？地毯啊？嗯、新的哦，我没用过哎。那你烧掉你就放半砖哦。再去。没关系，你来弄，交给你了。我帮你们踢，我帮你。哎、欸，不行哎，把你朋友给我赶出去。我不能 TPO 啊，会有人骂我。他们可能在到处乱逛，然后突然被我传回去之类的。哎、欸，把源头堵起来，一个一个杀掉啊，还不简单？跳不来了、嗯。堵得起来吗？堵得起来吗？哎、欸，堵起来了，我把其中一格水堵起来了，快杀他们！要杀了吗？这个一直杀了。哎、欸，把他们推下去，把他们推下去，站在那个啊，有人自己下去了。哦不，好啦，死光了，好可怜。好可好无聊哦，好可怕的地方。不要，我觉得很有趣。有人隐形药水，谁隐形药水啊？不想烧不到他，这是狗屁，还在敲我的东西。有人在偷射箭，我看到了。哎，这个隐形药水的，还把我东西敲光。这边塞了一堆人，这边塞了一堆人。哈哈哈，要去。为什么还是不见？你又把羊毛拿掉了？你是要用什么？就被那隐形药水那个拆掉了没？哦，隐形药水受不了，还不简单，把 gamma 调掉啊！欸、生存还是会隐形的，要怎么把你变回来？杀他！哦，你可以杀他了，可是你找得到他吗？他只要换回手，你就烧起来了！碰到水，碰到水了！哎呀，死掉了！哎呀！你自己可以调 game mode 啊，你刚好不瞬间赶快改回来。你们干嘛？我隐形不好你啊？啊？你在拆他的东西啊？囧哥愤怒。我那拆我拆什么？哦，石头吗？那石头很重要是不是？没有，他在铺地板。哦，不好了，因为铺这个是隔什么？为什么上不来？他们为什么上不来？为什么？就中间是空心的、啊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什么意思？对啊？什么？上不来。对啊，上不来啊？为什么？有一个人上来啊？谁？哎呦哎，那为什么一群人卡在这里？不知道。哎、欸，快让他们上这个，这叫什么？一群人上来啊！不是这个台叫什么？什么？就是那种船用的那种，把人家堵了去。我已经把它堵起来了。你把它堵起来、啊？哦。不知道、啊，就是那种堵啊，啊，一直上来啊。不是，就是那种。那你现在可以到岩浆了。那个海盗船之类的东西，不是啊？到岩浆吗？哎、欸，因为我把它堵起来了。我两桶岩浆。等一下，我要到的话要这样玩。等我一下。要从正中央。说。然后那种慢慢往下。
给他们生命的倒数计时。你现在是巨人哦，把所有人都抓起来，然后一起吃这样。有了。No， 有人宁愿跳楼哎、欸。有人在拿剑乱砍、欸、啊！有了，烧到了，烧到了。啊，兄弟，我兄弟，我兄弟啊！不要看太多 GM 就嘛。No， 我死光光了。这个怎么？哦哦哦，他活着，他好强哦，僵尸。哎、欸，岩浆往下流了，快点把它堵起来。鱼竿好了，我们可以来玩那个打罗罗。不然没死啊，好死啊！他们在等待岩浆哎。什么东西？下面的人在等待岩浆。等什么？熊哥要不要打、啊、手生？他们要吃。怎么？我现在没看好。是谁把撬开的？啊？什么？哎，岩浆往下流，它不会碰到水吗？要不是啊，哎，它不是慢慢流下去吗？下面在等。快堵住它！快堵住它！不不不！好了，那片水就不会那个了。哎呀，烧到人了！你观众实在太可爱了。真的，有够狗嘴的。啊，还没死，抓了他。嗯。那岩浆会流到什么时候？要没了，要没了！怎么还有岩浆在上面流？你们做了什么？等一下，为什么好有岩浆、啊？我把源头堵掉，我把源头堵掉。这边啊，这边还有个源头。不，没有了。是要等它流完。下面的同学又在等了。嗯、什么？你看他们，看他们在等，在上面那个新人。我想玩一个东西、欸。突然很想玩一个东西，可不知道会不会成功。上次因为我上次弄的时候好像有点失败，我来试试看好了。他们是怎样喝岩浆啊？对啊，好可爱。这岩浆怎么还没消掉、啊？耶、！Kill me！ 哎，快点，我要来试那个东西。安安，安安，快点，啊、我要来玩那个东西。哪个东西？哎、欸，就这里，就选哦。我找到地点可以选，等我一下啊、哦，等我玩完这个好玩的东西。饼干吗？是啦，你先上线，你上线的话，等我一下。哎、欸，我跟你讲，那个真的太 OP 了，最终金手指。真的假的？骨粉在哪里？骨粉在哪里？骨粉在什么杂项吗？看到了。哦哦，好累哦。打一棵树，好打一棵树。然后栅栏在哪？栅栏。栅栏栏。好妖的种树。哎、欸，不能用栅栏，不能用栅栏。大家安安，大家安安。先把自己调回 game mode 生存，大家安安，然后 fly 自己。哦，大家安安，大家安安。再调干的模式，大家安安。先跟他们讲一下，十秒后 TP 所有人，如果不想被 TP， 请赶快离线。他 TP 全部到那一区，那一这样他出去又进不来，他一定选择被你 TP 啊。啊？有可能出去不去啊？什么东西？那难挤哦，很难挤啊！不会，现在没人，没有很多了。现在人没有很多了，刚刚看只有还没有，就是没有满。还有个位置。克洛普德，找到了。他们享受、欸、对、啊要，有很多人会有人有方块啊。他们有啊，他们从箱子里面拿的。然后五秒。你有一个有木？等一下。五秒后 TP 所有人，如果不想被 TP， 请赶快离开。五秒，四秒，我警告。三秒，两秒，一秒，好，我要 TP 喽 ，TPLL。哈哈，等一下，有吗？好噁喔、欸、为什么那个没有炸掉？